少精彩的细节。人生如歌，曲调悠扬，唱出生命的精彩。煮茶献个云蒸脸，碾破云团北回乡。乡村困，清肠散母愁。苏东坡曾说：“品茶如品人生。”他的豁达坦然令人倾慕。穿林打叶声，竹杖芒鞋轻胜马，谁怕？一蓑烟雨任平生。月似春深睡起时，孤篙全畔思迟迟。箫更有湘江月，照出霏霏满碗光。碧云龙年玉成尘，刘晓梦惊破一鸥春。风景流说，岁月带不走过往，但我们永远拥有最美好的记忆。我们的表演结束，谢谢。